Yo, what's up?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Paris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们来做 Supreme 的开箱，很久都没有做 Supreme 的开箱了，今天大概有10几包的样子，我们就开个够 ，OK？Let's go。这些是我们今天要开箱的 Supreme。OK， 先从这个小包开始看一下。第一包是 Supreme 的一支笔，它有2种颜色，一个是红色，还有一个是黑色，我只买到了红色。发售当天呢，我还以为红色可能卖的比较快一点，但是黑色卖的非常的快，而且它比我想象当中的大很多。我还以为是普通的那种水彩笔什么的，但它特别大，挺大的，比我的手都大，而且它很粗。他们还给了我这个，他们还送了一支这样的一个胸针，后面是这样子。第二包是电子秤。这个电子秤比我想象当中的小太多了，我还以为大概这么大吧，因为我家里有一个嘛，在厨房用的那种电子秤，它也太小了。他们说这个是用来称大麻呀那些东西用的，其实你用这个称什么都可以。我们打开看一下，打开以后我们可以看到很大的一个 logo 这里。好，里面是这样子。它其实称不了多少 ，max 它最多能称700克，称不了多少，很小很小的一支。OK， 今天开箱的东西都是我从 Supreme 官网这几周当中抢到的，还有一些是在别的网站买到的东西。因为每周的话，我大概也就能抢到1件东西嘛，因为我都是手动买的，所以我不可能每周都开箱给大家看，而且每次开箱只开一个的话，我觉得也没有什么意思，所以我把这几周抢到的东西全部整合起来，给大家一起来一个开箱。好，第2包结束，第3包。好 ，OK， 第3包是一个黑色的 T 恤，前面是这样子，大概都能看得懂吗？一个女性在藏一个小朋友，然后她说 Let's， 然后这个小朋友说 OK， 这样子。我觉得这一周是 Supreme 发售的所有周里面最色的一周。然后下一包，哦，这个袋子好大，但里面东西好小。这是什么？我大概能猜到这里面是什么东西了。有螺丝什么的，就是 Supreme 的车牌是金色的，它还有银色的。银色我其实也买到了，但是快递来的那天我不在，所以 OK， 下次开箱的时候给大家看银色。这个就是金色的，这个金色很明显哈。OK， 我觉得他们好抠啊，他只给了我这一个呀，那后面怎么办？只能装前面吗？还是装后面？而且它这个牌匾前面是金色，后面是银色的，也就是说它只有前面涂了一层金色的那个漆，我觉得太抠了。发售之后呢，银色的价格比金色的会高一点点，我觉得吧，可能是银色的它可能会好搭配一些，无论你的车是什么颜色，黑色、白色、银色，银色的那个车牌会好配一点。好，车牌这里，好，下一个哦。这个不是这一季度发售的，这个发售其实已经很久了。这是我在 StockX 上买的一件外套，是 Supreme 跟 Lacoste 合作的，大家应该很熟悉这个鳄鱼的牌子吧？跟他们一起合作的那一款，我觉得挺好看的，所以我就买了这个。大家看一下，前面是这种一格一格的，然后它后面有 Supreme 的 logo， 前面。它这些纽扣是可以打开的 ，OK， 打开之后，这边前面是一个小小的口袋，给大家上身一下，看一下效果。哦耶 ，OK， 这个样子，觉得怎么样？好看吗？我个人很喜欢。那我们看一下下一个，哎，这个比较有趣一点，这是 Supreme 发售的秋裤，我买到的是 small size。这个特别有趣，这是 Supreme 历史上第一次发秋裤，然后我就买了一个，这样子，也没什么好介绍的，就是一个秋裤嘛，然后白色的，我感觉质量不咋地，
很差。然后这边有红色的 Supreme 的 logo。下一个，好大的袋子，这里面是什么 ？OK， 是一件 Supreme 的卫衣。Bam， 也是白色的。然后仔细看的话，前面是这种水滴的那种设计，然后有 Supreme 的一个大 logo。然后卫衣的话，它也是特别普通的基本款的那种，像大多数的其他 Supreme 的卫衣一样，前面有一个这样的小的袋子，这样子。我记得这个应该他们发售的已经有一段时间了，好像是第2周还是第3周，我忘记了。他们说那周是倒闭的周，没有什么可买的。但是我觉得这个卫衣这个颜色，这个还是很不错的。下一个是，哇，我觉得这个单品也是特别有意义的。这个是一个滑板，其实在发售之前，它已经有很多的照片流出来。我看完之后，我还以为是假的，但我不敢相信。但是它真的是真的啊！然后给大家看一下，是发哥跟李修贤大哥在这里，他就是 Supreme 跟喋血双雄一起联名的 The Killer Skateboard。看一下，发哥还是这么帅。然后这边李修贤大哥，这边有一个 Supreme 的小小的 logo。然后这边写了 The Killer， 这些都是喋血双雄里面的一些电影的片段，然后印在这个 skateboard 上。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这是 Supreme 第一次跟中国电影合作的一款这种东西吧。如果我说错的话，大家在下面留言纠正我一下。OK， 这是我目前为止 Supreme 我买到的所有单品里面最喜欢的一款。发哥，超帅，超级喜欢。哎，好热呀！这个好保暖，感觉跟脱一样，太热了。好，剩下的3个东西，1个、2个，还有3个。其实呢，这3个东西都是一样的东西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买了3个一模一样的东西。给大家看一下这3个东西吧。给大家看一下 ，bang 花瓶，大家看一下 ，bang 是3个花瓶。3个花瓶哦，哇，没有破吧？给大家看一下细节 ，A to the Z。Supreme 当时发售的时候，好像都没有人要这个东西吧？但是后来他侵权，这个艺术家把他们给告了，然后很多人抢这个东西。然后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买了3个，怎么办呢？今天的 Supreme 开箱就差不多到这里。想跟大家说的是，我现在大概有800多个订阅者，我想等到1000个订阅者的时候，送出一波粉丝福利，我会抽出2名老铁送出神秘礼物。OK， 参与的方式呢很简单，就是转发、评论、加点赞，就这3种。然后你可以转发这个视频，也可以转发我其他的视频，转发的越多，你得奖的几率会越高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